酱板腱牛这个一份260，荷包不够深，想吃牛排可以点这一道，椰青酱超浓的，建议可以加89元升级套餐，浓汤超浓的，然后软饭也好吃，青炒意面佐芥末鸡，这个一面两吃，白酱奶油，然后有搭配一点美式的黄芥末，这样子搭起来消喝加，吃到好吃的副餐面包，酸浓汤也很好吃，番茄蛤蜊意大利面这个240，奶汁牛180。我喝的是鱼子酱，表现得很出色哦，豆沙的味道是卡勾扎比，很绵密，蛋香很明显，还蛮好吃的，是比较少见的厚松饼，完美哦。